宁遇豺狼，不遇山魈这句话你听说过吗？你见过世界上长相最恐怖的猴子吗？你知道猴子的战斗力究竟有多强悍吗？猴子在我们人类的印象里都是调皮的、讨厌的，很少人会关注它们的危险程度，普遍都认为它们对我们构不成什么威胁。但其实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种不同种类的猴子，它们长相凶残，攻击性极强，其中有一些物种非常稀缺，多数人这一辈子可能都不能够亲眼看到它们的真实样貌。今天黑土找出了世界上看上去最可怕的10种猴子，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地球上最大最凶残的猴子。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位列第10位的就是狮尾吠，这是一种仅生活在埃塞俄比亚高原中部峡谷的一种大型猴子。狮尾吠的体长可达70厘米以上，体重可达40斤。它们生活在海拔1800到4400米的高度，晚上睡觉的时候都会爬到高达上百米的悬崖边上，利用悬崖睡觉。这种猴子的尾巴末端有一撮毛，看上去酷似狮子的尾巴，于是人们就给它起名狮尾吠。这种猴子为昼行性，群居性很强，通常一个猴群是由一头成年公猴跟好几头母猴组成，一小群大概在20只左右。在猴群中，雄性狮尾吠经常会将整个上唇翻起，盖住鼻子，露出凶猛的犬齿，用来镇压猴群中的雌性猴子。雄性猴子通常都是连追带赶的轰着母猴子赶路，在猴群中最强的雄性狮尾吠就是猴王，而其他的猴子可能就是它的奴隶。如果一只外来的雄性想要加入猴群，那就必须要与猴群中的公猴决斗，如果战胜公猴，就可以占有它所拥有的母猴子。这种猴子在埃塞俄比亚的西米恩国家公园被当地的农民视为害虫，因为这种猴子经常会糟蹋农作物，让农民损失惨重。好，排名第9，草原狒狒。草原狒狒的另一个名字叫做黄狒狒，这种狒狒最明显的特征就是一身棕黄色的皮毛跟一个紫黑色的脸颊。草原狒狒的头体长度可达1.2米，尾巴长度可达60厘米，体重在50斤左右。这种狒狒的体型较大，在灵长类动物中仅次于猩猩属。它们通常都栖息在热带雨林、稀疏草原和高原山地。草原狒狒的地位等级非常严厉，在猴群中，每一只猴子的地位都是由它的能力、魅力、大小、强弱、性别、年龄等多种因素决定的。各项综合指数高的猴子就会拥有更多更好的资源分配，而那些比较次的猴子就只能在猴群中俯首听命。在草原狒狒的群体中，最强的一头可以成为猴群的首领，首领可以对整个猴群发号施令，优先取食，拥有随意占领其他母猴子的权利，并且猴群成员在与首领碰面时要对其表现出顺从的样子，表示对首领的尊敬，如果没有照做就会遭到严厉的惩罚。对比上面咱们提到的狮尾吠，很明显草原狒狒要更高端一些。对了，还有就是草原狒狒的性情粗野，经常会打群架，时不时的会遭到其他猴群的攻击。面对来犯者，猴群中的首领往往一马当先，带领成员冲在最前端，先向对面投掷石块，然后冲上去，利用尖锐的犬齿近身撕咬，特别凶猛。好，排名第8，尼泊尔灰叶猴。这种猴子分布在喜马拉雅山脉，也叫喜马拉雅灰叶猴。它们体型纤细，体长可达60厘米，体重20斤以上，体型不大，但是尾巴格外的长，通常都在1米以上。尼泊尔灰叶猴最突出的就是它的跳跃能力，它的四肢很长，纵身鱼跃可达8米以上，并且它还能从12米高的树上轻松地跳到地面，轻功非常的好。别看它们脸黑，这家伙属于一种非常注重形象的猴子，它们每天都需要花上5个小时的时间来相互梳理毛发，以达到最佳的状态。尼泊尔灰叶猴与多数猴子一样，公猴也拥有自己的妻妾群。不过与其他猴群不同的是，尼泊尔灰叶猴有时候也会出现清一色的公猴组成的猴群，也就是光棍群，有的则是两性组成的猴群。如果单身的公猴想要进入两性猴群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两性猴群中的公猴会驱赶外来的公猴。对了，还有一个现象就是清一色的雄性猴群通常都比较和睦，争斗很少，但是两性猴群里的首领经常会调换，欺凌孱弱，作威作福，比较混乱。好，排名第7，藏猕猴。藏猕猴是最大的猕猴物种，也是亚洲发现的最大的猴子之一。它们的体长可达71厘米，最大体重记录为60斤。藏猕猴也就是猕猴的西藏亚种，它们分布于我们国家的云南西北部和西藏东南部，在巴基斯坦、阿富汗也有发现。与藏猕猴非常接近的还有一种叫藏球猴，这两个物种都属于猕猴属，但是两者是不一样的。藏球猴就是我们国家峨眉山与黄山上的猴子，这种猴子不惧怕人类，但是通常比较调皮，而藏猕猴只分布在西藏跟云南西北部。区分两者最简单的就是看尾巴。
尾巴长的就是藏猕猴，尾巴短的就是藏球猴。峨眉山的猴子尾巴通常都不会超过10厘米，其实很容易分辨，你就记住峨眉山的猴子尾巴短，西藏的猴子尾巴长就行了。两者栖息环境不同，当然性情也大不一样。藏猕猴的情绪变化多端，喜怒哀乐很明显，在它们心情不好的时候，就会拿起石头砸人。如果在野外遇到一群情绪暴躁的藏猕猴，后果是非常严重的。好，排名第6，长鼻猴，它是亚洲本土最大的猴种之一。长鼻猴的体长可达76厘米，已知最大体重为60斤。它是东南亚婆罗洲岛的特有物种，主要栖息在红树林和岛上的沿海地区。长鼻猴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那个大鼻子。雄性长鼻猴的鼻子随着年龄的增长会变得越来越大，最终长度可以长到7到8厘米。它可以利用大鼻子发出更大的声音，通常都是用来向猴群传达危险信号。长鼻猴的肚子很大，它拥有4个胃，确切点说应该是有4个胃囊。它的胃可以对食物进行反刍，也就相当于可以储存食物。它们可以将吃进胃里的食物储存成半消化状态，经过一段时间，如果饿了，还可以将胃里没有消化的食物反刍回到嘴里，再次咀嚼，也就是重新嚼一嚼再咽下去。听上去可能有些恶心，但是这种功能并不是谁想拥有就拥有的。正是因为长鼻猴拥有这样一种特殊的胃部构造，才使得它们可以吃很多不同种类的食物，像一些含有大量纤维素的植物叶子，甚至是有毒的食物，长鼻猴都可以利用特殊的胃部将这些难消化甚至有毒的植物分解掉。最明显的优势就是不怕挨饿，其他动物可以吃的，长鼻猴也可以吃；长鼻猴可以吃的，其他动物不一定能吃。因此，在食物上，长鼻猴基本上不怎么发愁。好，排名第5，阿拉伯狒狒。这种猴子是狒狒体型中最小的一种，体长75厘米，体重40斤左右。它们分布于非洲的索马里北部，是当地最出名的一种灵长类动物。阿拉伯狒狒的形态特征很明显，头部较大，眉骨高高凸起，两眼漆黑深陷，吻部较长。明明是猴子，脸部却很像犬类，所以在当地它还有一个外号叫狗头猴。总之，最明显的特征就是丑，它绝对没有我长得好看。好，排名第4，东非狒狒，它可能是非洲分布最广的猴子，在撒哈拉沙漠周边的南部非洲国家几乎都有分布。东非狒狒的性情非常粗野，雄性经常会为了争夺雌性狒狒而大打出手。一群狒狒个个都像是凶猛顽强的士兵，首领一旦发号施令，成员们就像是疯了一样的吼叫着冲向来犯者。先是来一波远程石块攻击，然后蜂拥而上，利用犬齿去撕咬，非常凶猛。这种狒狒属于杂食性动物，它们的食性很广，主要还是以植物为主，有时它们也会猎杀野兔、羚羊，甚至是鸟类。在干旱的非洲地区，东非狒狒可以称得上是沙漠地区的求生专家。在一些干旱的沙漠区域，即便食物短缺，也丝毫影响不到东非狒狒。它们几乎会吃掉任何可以吃的食物，因此它们可以在各种极端的环境中寻找有营养的食物，可以使自己生存下去。在沙漠，它们会翻找昆虫、蠕虫、蜘蛛和蝎子等等一些小型无脊椎动物。在草原或者森林里，它们也可以吃树叶、草、树皮，甚至树根，食性很广，它们基本上很少会饿肚子。好，排名第3，臀尾狒狒，它是狒狒类中最大的一种，体长可达1米以上，体重最高60斤以上。这种狒狒主要也是生活在非洲南部，它们拥有32颗牙齿，雄性的犬齿较大，具有攻击性。在非洲，经常会有一群臀尾狒狒闯入人类的活动范围，掀翻垃圾桶，闯入汽车和房屋，给人类造成严重破坏和威胁。有时候甚至会直接闯入人类的家里抢夺食物。这种猴群对人类来说非常危险，在当地人们经常通过射杀、毒害、电击，甚至殴打、碾压来驱赶臀尾狒狒。即便是这样，人们也无法将这种狒狒彻底铲除，因为在野外，臀尾狒狒是不属于受威胁的动物物种。除了狮子、豹子和大型猛禽能够猎杀它们，几乎没有什么动物可以威胁到猴群。而狮子、豹子也并不是以猴子为主食，只是偶尔会捕杀。臀尾狒狒在野外几乎是肆无忌惮、无恶不作。人类在野外遇到它们是非常危险的，特别是人类的小孩，千万不要忽略了臀尾狒狒的犬齿，它们的犬齿长达3.8厘米，有时候甚至可以伤害到豹子这种猛兽，更何况我们人类。远远要记住一点，它们会吃任何可以吃的食物。好，排名第2，鬼狒。鬼狒也叫黑面山魈，它们是非洲最为濒危的动物之一。由于非常稀缺，人们对它的了解还不太完善。鬼狒的体长70多厘米，雄性体重最大将近100斤，雄性与雌性的体型相差很大，雄性的体型是雌性的2倍。鬼狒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们的黑脸上有一个粉红色的下唇和白色的下巴，臀部是粉红色、淡紫色和蓝色组成的。这种颜色的动物其实很少见。与其他猴子不同的是，鬼狒属于一夫一妻制，最高寿命记录为46岁，寿命相对较长。它们仅分布在尼日利亚和科麦隆的热带雨林中，同样也是杂食性动物，结群生活，猴群大概是由20到50只组成。
领头的鬼狒往往都是力大勇猛、牙齿较长且尖锐的。这种猴子对各种敌害均具有威胁性，它们的攻击性、战斗力究竟如何，目前还未得到确切的数据。好，排名第一，山魈。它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猴科灵长类动物，雄性平均体长75到95厘米，平均体重为40到70斤，最大可达120斤。这种猴子头大而长，脸部色彩鲜艳，脸上的特殊图案特别吓人，因此在古代它一直被当作神话传说里的独角鬼怪。其实山魈就是一种罕见的猴子，它们大多数都分布在刚果、尼日利亚和科麦隆，经常栖息在比较稠密的热带多岩石地带。山魈同样也是群居动物，不过它们的族群通常都比较强大，每个群落平均有600多只一起活动，最多的种群甚至超过了1300多只山魈在一起活动。它们非常聪明，拥有严厉的等级制度。成年山魈的性格非常暴躁、凶猛好斗，经常会与中型猛兽搏斗。体型较小的一些豹子是不敢轻易招惹成年山魈的，特别是山魈群的首领。领头的山魈勇猛好战，牙齿跟爪子都是非常尖锐且锋利的，而且臂力也非常惊人，是普通成年人类的3倍左右。一旦发起疯来，对各种敌害均具有威胁性，当然也包括我们人类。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你知道世界上速度最快的动物是什么吗？你见过1秒钟就可以移动上百米的动物吗？在很多人的印象中，说起速度最快的动物，大多数人第一时间想起的都会是猎豹。的确，猎豹的速度非常快，但是今天黑兔要说的是世界上最快的10种动物。解释一下，由于速度最快的大多数都是鸟类，因此今天黑兔要说的是所有不同类型动物中的最佳者，也就是包含天上飞的、地上跑的和水里游的。这些物种的移动速度远超我们的认知。今天黑兔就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极速野兽。大家好，我是黑兔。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兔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一个我们要说的就是位列第10位的欧洲野兔。它是世界上跑得最快的兔子，它们生性谨慎，奔跑速度极快。这是一种原产于欧洲的大型野兔，它是世界上所有野兔中体型最大的野兔之一。欧洲野兔的体长可达75厘米，体重可达10斤以上。这种野兔主要栖息在温带地区，一般情况下都活动在草原或者田园牧草地，通常都隐藏在一些草丛或者杂草丛生的地方。作为一种兔科动物，在自然界，它们经常会面临一些掠食者的捕杀，主要就是犬科动物、猫科动物和一些大型猛禽。通常情况下，猛禽对欧洲野兔的威胁较大，特别是金雕。金雕经常会捕杀欧洲野兔，而且成功率很高。最主要的原因就是金雕的速度要远高于欧洲野兔，像些犬科或猫科动物就不会那么轻易的猎杀欧洲野兔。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追不上。欧洲野兔的2条粗壮的后腿长度可达14到16厘米，这为它们的奔跑速度提供了一个很大的优势。在面临掠食者的时候，它们最快可以以每小时72公里的速度快速奔跑，耐力惊人，并且它们还拥有极好的视觉、嗅觉和听觉。通常情况下，一有危险靠近它们，它们很快就可以察觉到，从而快速奔跑来躲避攻击。除了一些大型猛禽可以在这种速度下猎杀它们，大多数的陆生动物是不能轻易将其猎杀的。好，排名第9，蓝角马。它们是非洲大陆跑得最快的动物之一，奔跑时的最高时速可达每小时80公里。它们是一种大型的食草动物，体长可达2米以上，体重最高可达500斤。蓝角马的外形似牛，身体远看上去却又与山羊和羚羊有点相似，所以也被称为牛羚。它们主要分布于非洲大陆，在非洲，它们是狮子、猎豹、非洲野狗、猎狗和鳄鱼的主要食物。每年一到旱季，蓝角马为了寻找新鲜的草料，就会开始大规模的迁徙。角马群最多的时候可以高达1万多头一起活动，非常壮观。在迁徙过程中，它们经常会遭到狮子或豹子的袭击，所以它们必须用极快的速度来躲避这些大型掠食者的攻击。身为一种生活在到处充满危机的非洲大陆的食草动物，蓝角马的身体可以不强壮，但是奔跑速度一定要够快，不然就会成为狮子口中的食物。动物界的生存法则其实非常残忍。好，排名第8，叉角羚。它是西半球最快的陆地哺乳动物，它的奔跑速度高达每小时89公里，是所有陆地动物中奔跑速度仅次于猎豹的第2快陆地动物。最优秀的还是它的跳跃能力，一跃最高可达6米。叉角羚主要分布于北美洲的草原和荒漠地带，
在这里，叉角羚的威胁主要就是美洲狮、狼与山猫。不过，这些掠食者想要成功猎杀叉角羚，难度也是相当的大。主要就是叉角羚的奔跑速度，在它们的栖息范围内，大多数的动物几乎都跑不过叉角羚。它们有着较大的气管、心脏和肺，使其在高速奔跑的时候能够吸入大量的空气，可以保持更高的速度和耐力。在北美地区，如果要论耐力，几乎任何动物都不是叉角羚的对手。作为一种食草动物，在凶猛程度上不占优势，必然会在别的地方有一定的优势，不然它们根本无法在残酷的自然法则中繁衍下去。叉角羚就是为速度而生，面对其他掠食者威胁的时候，叉角羚几乎没有任何攻击力，唯一的生存办法就是拼命的奔跑。好，排名第7，剑鱼。这是一种大型的掠食性鱼类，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那长长的尖嘴。剑鱼的体长将近5米，最大体重可达1000斤以上。它们的活动范围很广，大多数都分布在大西洋、太平洋和印度洋的热带和温带地区。一般情况下都栖息在海平面以下550米到2000多米之间的深度。剑鱼主要依靠在水中极快的速度来捕捉猎物，它无疑是海洋里速度最快的鱼之一。在剑鱼的活动深度内，除了人类，它们几乎没有天敌。当剑鱼向前游泳时，强壮有力的尾巴能为它的身体产生巨大的推力，嘴巴前面的长毛同时也为整个身体起着劈水的作用。整个身体的构造就像是为速度量身定制的一样，恰到好处。它们在海洋中高速游泳时，最高时速可能高达每小时130公里。由于是海洋动物，深入研究的难度相对较大，剑鱼的精确速度数据还无法确定。但是可以肯定的是，这种鱼的速度确实非常快。它们在高速游动的时候，甚至可以用它那长达将近1米的尖嘴将很厚的木质船体刺穿。它们在攻击大型猎物的时候，通常也是利用它特有的长剑将其刺伤，特别凶猛。好，排名第6，旗鱼。好，排名第5，猎豹。毋庸置疑，猎豹是所有陆生动物里速度最快的，它们是名副其实的闪电杀手。多数人都知道猎豹的奔跑速度快，但是很多人不知道猎豹的提速更快。它能够在短短3秒内就达到每小时110公里以上的速度。注意，是110公里以上，仅需要3秒钟。这些还不是最厉害的。我们都知道，当我们在高速奔跑的时候，视线就会变得模糊，而且转向能力也会下降，无法在奔跑时用眼睛锁定某一物体。但是这些问题对于猎豹来说几乎就不是问题，这主要是得益于猎豹独特的内耳构造。猎豹即便是在高速奔跑时，依然能够保持大脑平衡，视力丝毫不受影响。再加上猎豹为速度而生的独特体型、小脑袋和细长的腿，这些都有助于猎豹在高速奔跑的时候最大限度减少风阻。猎豹的整个身体构造与多数猫科动物都大不相同，比如它们的心脏和肺部都明显偏大，含有着较大的鼻腔，这些都是为了猎豹在奔跑时可以吸入更多的氧气，从而防止它们在极快的速度前进时喘不过气来。它们好像天生就是为速度而生，可惜的是它的耐力不佳。当它们的奔跑速度超过每小时115公里以上的时候，它的呼吸系统和循环系统就会超负荷运转，如果不立刻停下恢复体力，很容易会出现虚脱的情况。所以当猎豹在捕食猎物的时候，必须要快准狠，短时间内解决战斗。如果2到5分钟之内追不上猎物，猎豹多数都会选择放弃，因为即便咬牙追上了，也会因为自己的体力不支，无法立即进食，需要时间恢复体力。而在恢复体力的过程中，很有可能被狮子或者其他掠食者抢夺手中的猎物。第4，军舰鸟。这是一种体型较大的海鸟，它们的体长可达1米以上，翅展可达2.2米以上。军舰鸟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它们喉咙部位有一个红色的气囊一样的东西，简称喉囊。每当到了交配季节，雄性军舰鸟就会将自己的喉囊充气鼓起，以此来吸引雌性。好，排名第3，白喉真尾雨燕。这是一种大型雨燕，身体看上去非常健壮，它们的身体长度约为20厘米，大多数都分布于东南亚和澳大利亚，在我们国家的东北和河北地区，有时候也可能出现。据估计，这种雨燕的飞行速度可达170公里每小时，精准的数据依然无法确定。由于测量飞行中动物的速度相当困难，科学家们只能通过高速摄像机进行大概的估计测量。好，排名第2，金雕。金雕想必各位领导都不陌生，它是一种性情非常凶猛的猛禽，战斗力非常强悍，它们是北半球最凶猛的猛禽之一。金雕的体长可达1米以上，翼展长达2.3米。它们的栖息环境非常广泛，从高原、山地、丛林、荒漠都有可能出现它们的身影。金雕主要就是以其敏捷的飞行能力和强悍的捕猎能力闻名。它们以中大型的鸟类和兽类为食，在自然界，像一些大型的猎物，比如狍子、鹿、山羊，甚至是狼，都有可能成为金雕的猎物。金雕的捕猎手段非常凶猛，它们在高空盘旋的时候，可以俯视地面寻找猎物。一旦锁定目标，金雕就会收拢翅膀，以最快每小时高达300多公里的速度俯冲向猎物，并在最后一刻
侧，伸展翅膀减速。同时，金雕会用它那锋利的爪子牢牢地抓紧猎物的头部，利用极大的握力将锋利的爪子刺进猎物的头骨或者眼睛，使猎物当场丧命。如果猎物体型较大，金雕会用它那尖锐的喙将猎物肢解，然后再慢慢地吃掉猎物，非常凶猛。好，排名第一，游隼。它是世界上飞行速度最快的一种大型猎鹰，在其高速俯冲时，最高时速可达320公里每小时，最高测量速度为389公里每小时。它是动物界速度最快的成员。游隼的体长50多厘米，翼展1米多。虽然它的体型不算太大，但是它的性情非常凶猛。即使比自己体型大很多的金雕，游隼也敢对其发起攻击。不过多数情况都是为了保卫自己的巢穴和领地。一般情况下，游隼不会主动去招惹金雕。游隼平时的飞行速度通常都在每小时50到100千米之间，只有在捕猎的时候才会爆发出极快的速度。在游隼每次结束俯冲时，身体所承受的压力可达20倍重力，这是目前已知大型动物中的最大值。要知道，即便是战斗机飞行员在进行俯冲时所承受的最大重力，也不会超过自身重力的9倍。如果同游隼一样承受高达25倍的重力，足以使我们失去意识和知觉。游隼在高速飞行的时候，如果被沙子击中眼睛，会像子弹一样致命。因此，游隼的眼睛上有一层特殊的保护膜，可以保护游隼的眼睛不受伤害。另外，在它的鼻子外还有一个小锥体，在高速飞行时可以引导强大的气流远离鼻孔，使气流可以更顺畅地进入鼻腔。游隼的整个身体构造都为它的速度起着重要的作用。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你知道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动物是什么吗？你见过一年就可以灭掉将近几十万人类的动物吗？在整个地球上，我们人类自认为是这个世界上最高等的生物，好像没有什么动物可以威胁到我们。但其实直至今日，地球上仍然有一些动物对人类有着巨大的威胁，每年都有很多人命丧他们的口中。今天黑兔找出了世界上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10种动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杀戮机器。大家好，我是黑兔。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兔个霸气鼓励，谢谢。好，位列第10位的就是非洲水牛，它们在当地还有另一个名字叫寡妇制造者，单听非洲人给它起的外号就知道它的危险程度。非洲水牛是非洲大陆最危险的动物之一，这个家伙的体型很大，它的头体长度可达3.4米，体重高达1800斤，四肢粗壮，头大脚长，看上去非常威猛。它们属于群居动物，牛群数量最多的时候可以高达1000多头在一起活动。牛群中最强壮的公牛会成为族群的领袖，统领着上千头水牛组成的庞大牛群。这种牛的攻击性很强，脾气相当的暴躁，特别是带着小牛的母牛，攻击性格外的强烈。如果在野外遇到身边带着小牛的非洲水牛，一定要远离它们，因为一旦人类靠近它们，水牛就会认为我们要伤害它的孩子，会主动向我们发起攻击。即便我们手中有猎枪，也不一定能战胜它们。在非洲，有不少偷猎者就是死在这些水牛的脚下，通常都是偷猎者一枪打上去，没给水牛造成致命的伤害，水牛群就会疯了一样的猛冲向偷猎者，然后将其活活踩死。在非洲，平均每年都会有200多人被非洲水牛杀死，其中就有很多偷猎者。在整个非洲大陆，除了人类之外，非洲水牛几乎没有天敌。虽然狮子经常会杀死和吃掉水牛，但是通常都需要好几头狮子才能干掉一头成年水牛。有些时候，狮子也会被水牛反杀，所以狮子在一定意义上还算不上水牛的天敌。好，排名第9，老虎。狮子与老虎两者相对而言，老虎要比狮子杀死的人数更多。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老虎的活动范围，人类居住密度比较高，而狮子往往都活动在大草原，相对来说人数密度要少一点。老虎食人事件在古代甚至近代都是层出不穷的。人们经过研究估计，在1800年至2009年期间，全世界至少有37万3000人死于老虎的袭击，平均每年约有1800人死亡，其中大多数老虎食人事件都发生在印度、尼泊尔和东南亚地区。据观察发现，通常对人类攻击性较强的老虎都是生病的或者体质不好的老虎，越是这样的老虎对人类就越危险。它们由于身体原因猎杀不了优质的猎物，便会选择身体柔弱的人类作为食物。在19世纪的尼泊尔，一头被称为战婆虎的孟加拉虎前前后后共杀死了436个人，是老虎伤人致死最多的一次。它的袭击还被列入了吉尼斯世界纪录。到1907年，这头老虎被一个名为吉姆科贝特的人猎杀，抓到之后，人们发现这头老虎的嘴巴右侧的上下犬齿被折断。通过分析，可能由于它的牙齿残缺，使它无法猎杀天然的猎物，因此只能选择袭击人类来维持生存。
还有一些偏僻的小地方被老虎袭击的人其实还有很多，大多数都没有记录或者上报。这些年，随着伐木业与农业的快速扩张，使得老虎的栖息地逐渐变少，再加上早些年人类对老虎的大规模扫荡，世界各地每年老虎食人事件明显下降，估计每年约有200人左右被杀。但是唯独印度，至今为止仍有大量老虎食人事件。好，排名第8，河马。河马给人的印象一直是憨憨的、笨笨的感觉，但其实真实的野生河马却是世界上最具攻击性的动物之一。在非洲，估计它们每年都会杀死500人。要知道，河马是陆地上现存体型第3大哺乳动物，它的体长3.5米，高1.5米，体重最高可达3吨以上，而且还是水陆两栖动物。体型虽然大，但是却可以轻巧地漂浮在水中，即便是在陆地上，它们的奔跑速度也能够达到每小时40公里。所以说，无论在水里或者陆地，遇到河马，人类是没有机会跑赢它的。河马的嘴巴张开可达150度，还配备了非常锋利的犬齿，犬齿长度最长可达50厘米，咬合力将近1吨。有时候它们甚至可以一口咬断鳄鱼的身体，非常凶猛。在非洲，有些小船经常会遭到河马的袭击，一些体积较小的独木舟，河马甚至可以直接将船只咬断。遭到河马攻击的人死亡率会很高，即便侥幸逃脱，大多数也会面临截肢或永久性残疾。因为河马的攻击对人类来说是非常致命的，特别是它们在捍卫自己领地和保护幼崽的时候，攻击性极其强烈。所以说，在野外碰到河马，千万要与它们保持安全的距离。包括在动物园内，这种大型动物无论是不是野生，对我们人类都有致命的威胁，千万不要被它们的外表迷惑了。好，排名第7，大象。作为地表体型最大的动物，它的外表看上去给我们的感觉是平和的、友好的。确实，聪明的大象对人类多数还是友好的，一般不会主动向我们发起攻击。但是它那重达动不动就好几吨的体重，对人类仍是个致命的威胁。最主要的原因还是人类距离它们太近了。大象伤人致死的原因，大多数也都是踩踏事件。据估计，全球每年约有500人死在大象的脚下。好，排名第6，鳄鱼。在鳄鱼的基因里，它们已经把人类当作是它们的食物了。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都知道，动物园里的狮子或者老虎一旦有过吃人的经历，无论这个物种有多稀缺，它们必须被处死。因为一旦尝过人肉滋味的狮子或老虎，人在他们的眼里就会变成食物，以后他们会更容易袭击人类，所以必须处死。而鳄鱼就不一样了，鳄鱼是一种大型的冷血动物，特别是非洲的尼罗鳄和东南亚的湾鳄，这2种鳄鱼是所有鳄鱼种类中攻击性最强的，也是体型最大的。尼罗鳄的体长可达5米以上，湾鳄则直接达到了6米以上。每年单是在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地区，就会有数百起致命的鳄鱼袭击，绝大多数都是尼罗鳄。在东南亚和澳大利亚，每年也会有上百起湾鳄的袭击。据估计，世界上每年被鳄鱼咬死的人约有1000人，还有很多没有被记录的。实际上，在非洲每年死于鳄鱼口中的人数可能要远超于1000人，因为很多人遭到鳄鱼的攻击后，直接就被鳄鱼吃掉了，所以精确的人数很难统计。对了，还有就是在尼罗鳄的眼里，人类就是食物，因为有很多尼罗鳄都尝过人肉的滋味。好，排名第5，蝎子。你可能不知道，蝎子也属于原始生物，它们至今仍然保持着7000万年前恐龙时期的形态。也就是说，在人类没有出现在地球上之前，蝎子就已经以目前这种形态生存在地球上了。说起蝎子，想起河北、河南、山东的领导应该都不陌生。每年夏天一到，农村的一些老房子里就会有蝎子。这种蝎子叫东亚前蝎，毒性不算太大。世界上最毒的蝎子是巴基斯坦的黄蝎，当地人们称之为死亡猎手。另一个毒性比较强的是巴西黄蝎。这2种蝎子的毒液毒性极强，对人类的威胁很大。全世界每年有上百万人被蝎子蛰伤，约有3000多人死亡，其中多数都是巴基斯坦黄蝎与巴西黄蝎所为。蝎子位列5毒之中，千万不要小瞧它的威力。如果被巴基斯坦黄蝎蛰到，它们会在一瞬间迅速将毒液释放到我们的身体里，这种毒液会让我们极度疼痛、抽搐，严重的可能心脏停止跳动，甚至呼吸衰竭。对了，还有就是千万不要以为个头小的蝎子毒性不强，雄性巴基斯坦黄蝎的毒性是雌性的5倍，往往雄性的蝎子个头都没有雌性的大，而且毒性却远超雌性蝎子。好，排名第4，蛇蝇。这是一种靠吸血为食的蝇科，多数都分布于非洲大陆。在撒哈拉沙漠以南的37个非洲国家都有蛇蝇出没。在非洲，每年约有300万头牲畜死于蛇蝇的叮咬，有高达6000万的人类生活在蛇蝇的出没区域，每年约有50万人被蛇蝇叮咬感染疾病。
1万人因此死亡。单看这个数据，不难看出蛇蝇的危险程度。蛇蝇几乎每天都会稀释血液，它的体内携带的一种名为锥虫的寄生虫，在蛇蝇叮咬到人类或者其他动物的时候，就会将这种锥虫寄生在人和动物的血液中。锥虫一旦进入人体，就会在血液中大量繁殖，仅2到4周的时间就会入侵到人体的脑脊液，让人类出现昏睡的状况。在当地，人们把这种病称为昏睡病。得了这种病之后，人不会立马死去，而是慢慢的被这种寄生虫破坏身体。如果没有及早发现，一般2年左右就会死亡。这还不算，如果蛇蝇吸了昏睡病人的血，再去叮咬其他人或者动物，就会直接将这种病再次传播，愈演愈烈，恶性循环。这种蛇蝇最可怕的一点就是让人在不知不觉中就染上致命的疾病，而且传播性极强，非常的危险。好，排名第3，狗。没错，就是动物界人类最好的朋友狗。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每年估计有高达25000人死于狂犬病，其中有2万例都发生在印度。大多数情况都是儿童被狗咬伤，患上狂犬病死亡的。印度之所以事发概率这么高，主要原因就是印度大约有3000万只流浪狗，而且有很多都是成群结队游走在各种街头。有很多人都是被一群狗攻击致死的，即便是没有被狗咬死，如果被带有狂犬病毒的狗咬到，同样是致命的。我们都知道，狂犬病的死亡率高达100%，在印度的一些村庄、城镇，很容易就会遇到成群结队的流浪狗。这些狗通常对人类都是友好的，当地的村民也会给他们一些吃的。但是与流浪狗接触，毕竟不是自己亲手喂养长大的，有时候避免不了被狗群攻击。在一些村庄里，有些人被流浪狗咬到之后不当回事儿，即使有些人意识到被狗咬伤的危害，也只是简单的去注射1-2次狂犬疫苗，就认为不会出问题。但其实真正的狂犬病毒是非常可怕的，它们的致死率是100%，而且还有长时间的潜伏期，通常都是已经染上了狂犬病，自己都不知道，最后发现的时候已经错过了最佳的治愈时间，才导致死亡的。好，排名第2，蛇。说蛇之前，黑土先解释一下，由于蛇的画面会引起部分领导的感官不适，黑土会将蛇打码，盼望各位领导理解，谢谢。说起蛇，想必各位领导应该都不陌生。人类对这种细长的动物天生就有一种恐惧感，大多数的恐惧都是来源于蛇身上携带的致命毒液。蛇毒的威力可谓是相当的大，我们耳熟能详的有响尾蛇、眼镜蛇、蝰蛇、海蛇等等，还有很多，每一种蛇的毒液威力都不一样。最致命的是一种名为巨鳞蝰的毒蛇，这种蛇生活在印度的塔尔沙漠地区，经常隐藏在沙子底下，是当地最致命的一种蛇，也是世界上杀死人类最多的蛇。一旦被它咬到，几乎很少人能够活下去，特别是在偏远的沙漠地带，一旦被这种巨鳞蝰蛇咬到，如果没有携带抗毒血清，基本上必死无疑。这种蛇的毒液仅需要5毫克就足以将一名成年的壮汉杀死，非常危险。在全世界，每年被蛇咬伤致死的人估计约有5万人，其中大多数依然发生在印度。一项研究发现，在过去的20年里，印度估计有多达100万人死于毒蛇的咬伤。好，排名第1，蚊子。对，就是每年夏天一到，与我们朝夕相处的蚊子。你可能很难相信，小小的蚊子竟然是世界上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动物。在整个地球上有超过2500多种不同种类的蚊子，数量更是数不胜数。蚊子可以适应地球上很多极端贫瘠甚至寒冷的气候，它们多数靠吸食人类和动物的血液为生。在吸血同时，蚊子会将身上携带的各种病菌传染给人类或动物，最主要的就是疟疾。疟疾也是一种由寄生虫引起的致命疾病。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单是2020年，全球死于疟疾的人数就高达60多万人，其中1多半都发生在非洲大陆。在全世界，蚊子传播病毒导致人类死亡人数平均每年都高达70多万，也就是说，每年全世界都会有70多万人命丧蚊子的口中，其中大部分都是儿童，这是个惊人的数字。由此可见，小小的蚊子是多么的可怕。能让它们屡屡得手的原因，就是它们距离我们太近了，而且它们的繁衍速度极快。近些年，人们经过研究发现，现在的蚊子抗毒杀能力又增强了，以前的灭虫剂似乎对这些蚊子都构不成威胁了，它们可能正在进化，或者正在适应人类的杀虫剂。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